卫星锅之前曾是我国绝大多数还在农村居住的人收看电视节目的神器，借助它的力量，人们就能接收到从卫星上传输来的电视信号。但这些年卫星锅却出现了被禁的尴尬局面。那么卫星锅被禁的真正原因到底是什么？大家好，我是启明，今天我们就来探讨一下卫星锅为何被禁。卫星锅被禁止，难道说是因为它可以看到什么不得了的东西吗？现在每家每户基本上都乖乖地用上了机顶盒，你也可以叫它宽带电视，将它通上网络后，人们就能点播很多节目，为消费者呈现海量资源。它的出现也逐渐取代了曾经电视的老朋友卫星锅。还记得2000年的时候，在农村卫星锅的出镜率很高，每家每户的房顶上基本都有一个，它们的存在确实为在农村生活的人们带来了莫大的乐趣。卫星锅还没有在农村普及之前，他们在家里看电视用的大多都是那种安装过程很费劲的天线，有时候人们选好某个节目的时候还需要有人去动一动那根天线杆子，目的就是为了稳定信号。应该有不少70和80后都亲自尝试过这种事。奇怪的是，卫星锅为不少人的生活效了力，我国却狠心将卫星锅禁止了。究其原因，人们发现卫星锅基本属于通吃类型，他们能将国外信号也拿下，专家觉得那些节目很容易影响青少年的思想，所以从这点上来看，禁止卫星锅这种事确实是有必要的。除了这些，还有一个显而易见的因素，那就是卫星锅的安全系数太低了。一般来说，人们为了让卫星锅更好地收到信号，他们常常会被安排放置在高处，屋顶顺道成了这些小家伙们的最好去处。真正的问题是，人们在安置他们的时候，相应的防护措施也无法帮助将他们牢牢固定住，一旦遇到狂风暴雨，卫星锅就很容易倒下。除此之外，卫星锅还存在一个弊端，也就是很容易让电线出现短路的现象。对于途中这些地方来说，一旦遇上了恶劣的雷雨天气，那些位于高处的卫星锅，他们的信号很容易中断，其引发意外事故的概率也显得特别高。这么看来，仅从安全方面来考虑，它的存在就已经让人感到十分头疼了。所以说，在这种形势下，卫星锅就没有借口不退出它原本的舞台了。而它之所以会被国家盯上，其原因也是为了大家着想。刚才我们说了，出于多方考虑，人们搬出了政策明令安装卫星锅，但人们也重新考虑到个别偏远地区的信号确实不太行，这些地方的人很难收到闭路电视信号，为了照顾这些人，所以做出了通融，允许了一些人使用卫星锅。总的来看，今天我们说的这个神器，在这条政策出台前，卫星锅在城市里就已经很少见了。在繁华的城市里，人们使用的基本是数字电视，在大楼装修之际，那些相应的线路都已经被安排上了。相比之下，农村的情况就有所不同了，这里没有高耸的楼房，超过3层的建筑也不常见。在这样的环境下安装卫星锅，它接收到的信号自然不会出现信号被墙面遮挡的现象。而且从市场上来看，卫星锅的价格也很合理，一般一两百就能买到，稍微贵一点的大概需要400-500元，这样的价格就能满足人们一次安装就可终身免费使用的好处。期间也有人可能会因为接收器坏掉然后去重新购买，这使得廉价的卫星锅很长一段时间里都是农村地区人们眼中的香饽饽。也有不少人不大理解卫星锅是怎样的存在，接下来我们就来解析一下卫星锅的工作原理。其实你完全可以将一套卫星锅看作是一个迷你型的卫星接收站，它跟我们用的手机通讯原理很像，它可比人们在上世纪用的那些电台先进多了。卫星锅用到的工作原理其实与我国的天眼相似，两者都是凭借着偌大的金属弧面对捕捉到的信号进行反射，然后将其汇集到卫星天线相交的馈源和高频头里。人们对这样的信号进行处理后，他们就能沿着线路来到信号调节器，这个东西也就是人们普遍会使用的机顶盒，通过它的处理再分配给电视机，就形成了影音和画面，人们就能从电视里观赏各种节目。如果要将卫星锅看作是一个零售商，那么有线电视毫无疑问就是批发商，因为这小小的卫星锅无论怎么说都是单独的个体，它们的作用就是直接从卫星上获取能够转发的电视信号。有线电视主要是广电总局的卫星锅来做这件事，然后人们会将这些接收到的电视信号分发给用户。而卫星锅被拉入小黑屋的关键问题也在这一环节。在我们看来，虽说卫星锅的作用很够用，但它还是无法做到这一点。这其中的问题所在就是有线电视里呈现的画面经过了广电总局的审核，他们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国内播出的所有节目符合我国法规，这里面的内容自然不会存在什么不良节目等信息了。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内容，欢迎留言评论，还没关注我的朋友不妨关注一下。我是启明，我们下期见。